飞机上空姐的内心活动。你好，欢迎乘机。头等舱今天2A 有人，这个2B 位置好像没有人呢。女士，我能看一下您的登机牌吗？等一会儿，正在忙。你忙啥呀？忙着拍照，忙着修图。哎，好的。你靠点边，我拍到你了，不好看。真服了，又来一个蹭头等舱的假名媛。女士，这是2B 位置，您的12B 位置在后面，我带您过去。不是你咋骂人呢？二什么12什么的，你骂我投诉你啊！小样，跟我装傻是吧？没有，女士，这个位置的编号就是2B，您的位置是12B，请您对号入座。哎呀。哎，我心脏突然不舒服，哎呀，演上了哈！女士很不舒服吗？啊，你不能动了是吗？啊，说话都费劲了，你让我坐着歇会儿就行。很严重是吗？哎，现在动不了了。好的，好的，您坐，我来想办法啊。快，这位女士来，担架快过来，来，快，就她动不了了，快，我没事了，哎，我好了，哎，喂，看，哎，我没事了，没了，注意安全。小样，治不了你了。你看我下飞机投不投诉你？哎，你就给我换个位置呗，旁边那男的身上有味儿。你有病啊？嗯，对。哎，你家那孩子能不吵了？妈妈一到了，闹挺死了。人家孩子多安静啊，哪有你能闹啊？少说2句话吧。真厉害呀，这一圈没有不烦你的。刚才就因为你飞机都延误了，我真倒霉。工作找1个月没回信，本来就闹挺，坐飞机还遇到你这种人。找工作可以上58同城，工作超多，行政、文员、销售，这么多月薪8000以上，5险1金的。工作划都划不完，一个电话就搞定，转天就能上班。现在找工作人多，你快去看看，58上还能租房，特便宜。谢谢啊，你赶紧给我换个位置吧，我坐这喘不来气儿。哎，对，用不着担架那种啊。您就是想升舱是吧？我没说啊。好，我给你升啊。您跟我来。早这么整不就完事儿啊？女士，不是这个位置，这边请。后面经济舱，这不就是头等舱了吗？那个位置配不上您，给您升到这儿。机长麻烦让一下，您坐这儿，驾驶舱。大学宿舍不做小组作业的人，我就说小组作业，咱家做正好，你非来不要脸干啥呀？都是一个宿舍的，不带他咋整啊？带他吧，啥也不干，还耽误进度。给他打了1天电话，人都找不着。行了，别指他了，咱仨干吧。白小莲打你1天电话，为啥不接？啊，我光接了没听到，你找我有事啊？你是不是过分了？今天星期几了？明天早上小组作业就汇报了。我负责的部分完事儿了，让我找资料，我都发给小格了。小莲，你找的资料让俺们咋用啊？就2行字儿。后来你不给我换了吗？我找资料，你负责剪辑。我忘了。哎呀，我真脑袋。你再说你就剪呗，非得指我。啥叫非得指着你啊？这个小组作业你应该做的。本来都不想带你，非要加入，还啥也不干。行了，别磨叽了，我这不回来了吗？我现在就剪，素材给我。早就发你邮箱了。剪辑用啥软件啊？哎，小哥哥，你到门口了，都说不让你来了，你好坏呀！那我现在出来了啊。哎呀，咱上哪这么背呢？我剪吧，不用他了。那明天咱俩负责上台汇报讲解吧？啊，来吧，上台我紧张，我还不知道穿啥。你是这个懒人穿搭神器头稳8 APP，上传自拍调好身高体重，衣服自动就搭好了。上台还有平时不知道咋穿，都可以在上面翻翻，给你放左下角了。哎，班长要上报明天小组作业的人员名单呢。我跟他说。哎，班长，我们组就3个人：赵玲、蓝小格、陈亚妹儿。对，没有白小莲。这样好吗？你真野气啊！大学宿舍女生半夜回来时，小莲才回来啊，兼职刚完事儿。小莲，你把大灯关了呗，太亮了。你开你自己小灯。啊，马上。哎呀，7点了才回来，快2点了吧？谁手机响了？小莲，你手机响了。哎呀，真闹挺，是不是出去了？小莲，你电话响了啊？啥？你电话响了。你说啥？你大点声，你嘟嘟囔囔，我啥也听不着。你电话响了，能不能调静音？都几点了？你喊啥呀？那么大声，我也不聋。哎，外卖呀！啊，我出来了啊！哎呀，这一宿真服了。呀，不好意思，忘了啊。哎呀，你慢点呗。哎，我知道了，关灯太黑，我没看着。我快的呢。小莲，你要吃饭呢？哎呀，我也饿了，我也下来吃点东西。白小莲几点了？差不多行了吧？我
我是不是给你俩笑脸了？你跟我喊啥呀？那我回了晚不也是想兼职挣俩钱吗？别，二妹，你再给他俩笑脸。再一个，小莲，要不你试试做原画兼职吧，一单报价好几百，每天在宿舍画1-2个小时头像，一个月下来能赚不少呢。点评论区链接试试吧。谢谢你啊，你们睡吧。小莲呐，小点声，我怕一会儿二妹急眼着薅你。给他能耐坏了。要是，哎呦我真是给俩笑脸的我。大学宿舍男生如何追女生？我就说快点儿，这前面都没地方了。坐哪儿啊？我对象说给咱占位置了，亲亲，你们在哪儿呢？小哥在这儿呢，你们4个位置都占了。走吗？坐那。二妹，我不想坐那儿，咱俩坐别的地方呗。咋的了？班长王浩搁那儿呢。班长是想追你，不是想吃你，你怕啥呀？他老给我发消息，他坐我后面我难受。哎呀，赶紧坐里面去吧。莹莹来了。班长，我们4个都来了，你怎么就和莹莹说话呀？白小莲，你想死啊？他是闭上行吗？二妹啊，咱俩换个地方吧，我后脖梗子烧得慌。你咋净事儿呢？真的，班长可真搁后面看我呢。我，是不是看我了？直勾的。请所有2021级新生合唱《青春纪念册》。跟着我左手，要唱一个慢动作。这唱吧 K 歌宝 G2，音质挺好，颜值还高。还能无线蓝牙连接，11月各大平台抢唱吧 K 歌榜全年底价。哥们儿，你这太明显了吧？你喜欢的啥呀？你懂个屁！给我拍张照片来。没处过对象啊，真恶心！赶紧拍，我看着了。大学室友家里有人生病时，大姐，你挂我电话干啥呀？是不是家里出啥事儿了？没事，你老问啥？你们老瞒着我，你们越不说我越瞎寻思。是不是爸咋的了？爸住院了。啥事儿啊？我就说有事儿，因为啥呀？爸老毛病，心脏不好，住3天院了。那严重不严重啊？我一会儿就请假，我下午买票我就回去。你回来干啥呀？好，我忙了。不是，莹莹，你要回家呀？我爸有病了，我得回家。莹莹，你别着急，说不能有啥事儿。我咋不着急了？他们有啥事儿都不告诉我。莹莹，你别哭，你先坐下冷静一下。鹤岗那么远，你也回不去呀。不了，我要回家。莹莹，没事，别哭了啊，没事。妈，我爸没事吧？哎呀，你大姐那破嘴就没事儿，你不用惦记了。妈，我想回家。你大哥大姐全搁家呢，能用上你啥？你收天的吧。对，莹莹，阿姨都说没啥事儿了啊。对了，妈，我看前2天鹤岗下雪了，我给我爸买条棉裤找了没？你花那么多钱给你爸买那玩意儿干啥呀？不贵，赶上天猫双11，也是父爱暖心节，全场买200减30，淘宝搜索天猫新市集，全球5大趋势新品，限时5折销。行了，谢谢姑娘了啊。没事儿了啊。你给你爸买完东西还有钱了吗？没剩多少了，你再给我转点也行。一天变了法要钱。大学上课点名时，赵玲，别吃了，上课来不及了啊！哎呦，这咋整啊？你们先上课去吧，我收拾一下子，帮我点个到啊。哎呀，那你慢慢弄，别着急啊。上课之前点个到啊，蓝小格到，戴小帽到，白小莲。咱俩给白小莲点到吗？他也没来上课，给他点啥到啊？咱都一个寝室的，不点有点狗吧？那狗啥呀？我烦他。没来哈。赵丽颖到。刚才几个人喊的？我点就行了，你俩喊啥呀？一直都是我点的呀。我看他没来，我寻思给他点一嘴。你们仨到底谁呀？商量好了吗？谁是赵丽颖啊？啥呀？赶紧给他发消息让他来呀！你们仨干啥呀？哎妈，真是服了！好，这节课先讲到这儿啊，休息10分钟。嘿嘿嘿，你咋还穿着脏衣服呢？整不干净了，我们搁那笑啥呢？你看这个，爸爸，好爸爸。你说啥呀？我有好爸爸，衣服洗不干净用它贼干净。现在下单99得3出顽皮猪套组。还送个玩唱机，好玩儿。咱们接着上课啊。
谁搁那咯咯笑呢？没有。你叫什么？我叫赵丽颖。哼，你叫赵丽颖啊，久仰大名啊，人缘挺好啊，人没到，刚才3个人给你点到呢。还行。接着听课吧啊。你们啥干啥呀？他都帮我点到了。大学宿舍女生月底吃啥？没有呀。小国，你不饿吗？饿呀，咱俩吃饭去。你月底没钱了，我寻思晚上不吃了。我也没钱了，今天才26号，我这兜里好像剩70块钱，饭卡里剩30，你那剩多少？我有56，饭卡还有24块8。你还不如我多了，26、27，哎我这个月还有31号啊！俺这么闹挺，要不咱俩去食堂吧，便宜，2两米饭1个菜，4块钱就够了。我可不去，太难吃了，就开学吃了2天，不去。哎呦喂，这是哪个寝室点麻辣香锅了？哎，咱俩点一个呗。你别闹了，咱俩加一块100来块钱儿，点的麻辣香锅40多，剩下几天喝西北风啊。也是哈，吃啥？哎，你看我是不是都饿瘦了？不行，咱俩都打电话要点吧。我不打，我要打我妈肯定得说我那磨磨叨叨的。哎，我还有一份挂面，咱俩煮了呗。正好我这还有个炙热火锅底料，再搞里呗。行，我找一下锅。你俩没去吃饭呢？啊，俺俩那个自己做点吃的。啊，你们做吧。哎，别做了。咋的啦？二妹那老些吃的，能分咱俩点儿？那多不好意思啊。你听我的。你俩搁那干啥呢？站岗呢？吃就拿，我大姨从天津带回来祥和饽饽铺，尝尝吧。你看我就说吧，我要这个。那是松仁奶酥，上面是一层薄脆奶皮，下面是厚厚的奶酥。哎呦我每一口都有松子仁啊，有点纸啊。你们看班级群了吗？班长说上次聚会一个人165，转给他就行。啊，啥件事啊？我没看着啊。哎呀，还真是，上回都是班长垫的钱。哎呀，我月底给我来这一出，你这不是让我死吗？哎呀。大学宿舍上铺如何麻烦下铺？这天真冷啊，咱学校啥时候给气儿啊？不知道啊，我这不顶着泡泡脚暖和吗？哎呀，妈，充电器忘拿了。莹莹啊，你帮我递一下呗。哎呀，我这没泡完呢。哎，你稍微等我一会儿呗。剩1%的电了，小格啊，你帮我拿一下充电器呗。这个呀，真冷啊，正好给我倒点热水。哎呀，你这火锅滋漏的真香啊！可这不寻思多吃点暖和吗？那啥，二妹儿，你帮我也倒点热水呗。哎，那啥，顺便帮我把电褥子也插一下呗。插了。哎，快递到门口了，15分钟之内呀。行。你们谁去取快递呀？帮我捎回来呗。你们一会儿谁去吃饭，帮我捎回来也行，我不着急。他咋那么懒呢？赵丽颖，你一会儿不去吃饭呢？不出去吃了，吃火锅。10月20日双11开售，这个点淘买每盒到手20多，前111单，再送1桶夜宵小火锅。戳评论区还有新人福利，跟我一起双11省1点。小哥，你要出去啊？不去，我上去背单词。哪有些东西上去啊？我把我能用的都拿上来，要不然还得麻烦你们。没事儿，那麻烦啥呀？这人和人呢，真不一样。我马上就去了，马上还不去啊？一会儿快递走了，多穿点，外面挺冷的啊。HAPPY happy。 happy。哎，快递啊！我今天没在学校，你明天送吧。冻死我了。Amazing。